你见过小小身材却动力十足的衣物洗护机吗？这款双领迷你衣物洗护机，有了它，你就拥有专属精致健康的生活。专门清洗内裤、袜子、婴幼儿衣物等等，加水浸没衣物，加入洗衣液，一键启动即可洗涤和臭氧杀菌除味。15分钟快速清洗，洗涤过程中臭氧发生器交替工作，配合蓝光抑菌灯，高效去臭除螨等有害物。同时还有自动断电功能，安全省电无负担。巧妙出水口设计，从而避免衣物清出。新时代衣物分开洗涤，分类健康洗，喜欢就下单吧。